今年夏天惨遭野火肆虐的希腊，当地时间的4号又碰上了暴风来袭，造成了严重的灾情。从画面中可以看到呢，街道上的泥流滚滚，就连大型垃圾箱都被冲跑了。暴风丹尼尔侵袭希腊的中部跟西部，在过去24小时之内，有许多地方的降雨量已经超过了数百毫米，部分地区发布了豪雨跟雷雨的红色警戒。而希腊总理呢米佐塔基斯则是表示，这是极端气候所造成的，而这场暴风呢，已经造成至少1个人不幸丧命，另外还有1个人下落不明。你好，我是宋彦明，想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紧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。